斯出来接球，走掩护这一侧。这个球吹了一个尾，这个球双方犯规啊，直接双方犯规了。就说在威姆斯过完这个韩伦俊以后呢，这威姆斯他这个手啊，手肘也是有这个去有动作，应该这么讲。我们再来看一下啊，这球过是没问题啊，正好啊，他右手有一个摆脱动作的时候，正好打在了这个韩德军的头上啊，这一下会挺疼的啊。裁判员是请继续回报。还要回没看啊，先是各打五十大板。是，但是威姆斯的这个动作是有可能，就是看裁判要不要升级。升级，对，因为你这个球是打到了这个防守球员头部。哎呦呦，这边，哎呦，什么情况？哇，哎呦，这个要保持冷静啊！这种火药味的场面，是是是，没必要，没必要啊。这突然间啊，裁判本来还在场边看这个回看呢。因为大韩跟广东队的很多球员关系都非常的好，而且大韩的脾气应该还是不错的。对对对，对这个球，他可能就大韩应该说认定说威姆斯可能是你是有点故意的啊，或者说可能现场又发生了一些什么别的我们没有看到的状况啊，突然间把这个韩德军给点燃了啊，跟威姆斯之间又是出现一些冲突，这个时候两队的球员都要保持冷静，是大家不要有这个扩大这种。其实对于大韩了解，我觉得大韩别看他身体特别壮特别高，其实他人的性格还是特别好的、没错啊、杜指导这个时候对过去啊、跟大韩这个安抚一下、对，因为这都太熟了，这个是杜指导一个人在这个辽宁队的队员当中，赶紧跟大韩来沟通一下。场边啊出现了这种小插曲啊。刚刚这个球很可能是打到了这个韩德军的眼睛。韩德军刚才因为他倒地的时候，感觉上，这感觉好像是有点这个啊，这个大韩下去那个。应该是打得不轻，对，要不然也不会让大韩这么的这个愤怒啊。比赛呢也是出现了一个中断的情况啊，三个裁判员老师也是在进行这个沟通，是，因为来的挺突然，对，来的非常突然，比赛已经是中断了，就要去看回放，对，而且是因为这个段柱老师去看这个球迷，很明显就可能是要给这个犯规动作升级的。现场应该是会有一些我们不太清楚的情况发生啊，看看赛后还有没有别的报道啊，还是要看一下录像的回放啊，还是回看刚刚那个动作啊。好像，其实从我的角度上讲。最后啊，威姆斯推这一下有点多余，说实话啊，这个动作呢是会给，是有可能给到升级的啊。这边好像记录台的看好像没打到脸。还得回看几遍这个，因为我们暂时也听不到前方的这个声音啊。看看最后裁判员怎么来判决啊？违体、升级，对。我后面还有判决因为有可能冲到场地里了。因为夺权啊！夺权啊！夺权。
因为我们听不到他的，听不到，对，完全都是看这个肢体语言是去解读的啊。但是肯定有球员被罚掉了，是吧？就有夺权的动作。是不是威姆斯跟这个韩德君被双双夺权呢？如果说威姆斯跟韩德君双双夺权，在阵容的损失方面，应该是广东队吃亏，损失很大，没错。而且是威姆斯今天状态这么好的一场比赛，因为你不管怎么说，那个内线你还有富豪，你内线还有莫兰德，莫兰德，哦，应该是因为现在上罚队线，那威姆斯走了啊。这边的胡明轩先来完成，两次的罚球啊。看到威廉姆斯他已经离场了啊。对。